在我曾经任职医院的时候呢，有一位年约30岁左右的妈妈来到检查室。那当时看到她的检查单上呢，来源是眼科。那这在我们工作期间是比较少碰到的。她说，她其实是在早晨起来的时候有几次单边的视野全黑，但是盥洗过后呢，视力又恢复正常。因此，她到眼科做完相关检查之后，发现眼部没有其他的问题，因此眼科医师怀疑是否与睡眠有关系，因而来做睡眠的评估。儿子呢，曾经也反映妈妈打呼的声音像打雷一样。当晚的检查呢，也证实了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推测有可能是因为睡眠过程导致的血氧降低，使得单边眼睛血流供应不足，导致眼睛有单边视野丧失。但短暂动作之后呢，血氧恢复，因此视野又恢复正常。这个案例也提醒我们不要忽视身体的小警讯，像打呼这类的征兆呢，有可能代表了背后的疾病，可能对身体造成更大的危害。